英国著名投资人本杰明·格雷厄姆讲过一个颇有深意的事，他发现许多企业家在算价钱时，往往会精确到小数点后两位，反倒是一些生活状况并不理想的人，会主动提出抹掉零头。对于这个观察，他是这样分析的：富人可能雇佣几千名员工，每天可能卖出数十万件商品，每件事上省一点，合在一起就是可观的收益。而大部分普通人没有这样的资源和条件，就只能用有限的金钱换取眼前的体面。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声声入耳，家事、国事、天下事，事事关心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天天学习，天天进步频道，每天陪你学习、进步、成长。俗话说，富抠门，穷阔绰。富人想的是利益，穷人想的是面子。一个人越是不如意，越是想要让别人觉得自己过得很好，最后没有换来尊重，反而让自己和家人的生活愈加不堪。您好，我是秋子，今天想和大家分享的话题是：人到中年，收起你的穷大方。在开始节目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你的点赞和评论是我最大的动力，感谢大家的喜欢。天天学习，天天进步，因你们而精彩。所以我常说，人穷不可怕，怕的是穷大方。一，他人的求助不必勉强。人世间里有一句话，中年人就像一根蜡烛，两头都在烧，一头是嗷嗷待哺的儿女，一头是逐渐老去的父母，中间是加不完的班，还不清的房贷。人到中年，不似少年时无所惧爱，而是肩挑一家老小的重担。如果对别人的事情大包大揽，不仅透支了自己，也连累了家人。同事老杨是公司里出了名的热心肠，新人业务不熟练，他就手把手当代教。同事年过30没结婚，他隔三差五帮忙介绍相亲对象。朋友买房的首付不够，他二话不说就借出2万。本以为靠着大方积攒下来的好人缘，能让生活过得好一点，但老杨这些年来一直过得紧紧巴巴。上个月一起吃饭时，他向我大吐苦水，原来过年回家时，他听说亲戚有个学汽车专业的儿子，毕业后一直处于待业状态。近两年汽车行业普遍萧条，头部企业纷纷裁员，即使是名校毕业生也不一定找得到工作。老杨却二话不说，当场拍着胸脯保证，这行我有熟人，以后你如果来上海发展，找我就是了。清明过后，亲戚儿子坐了2天的车，找到老杨在上海的家。老杨这才发现，自己的熟人只负责产品研发，根本管不了人事招聘。亲戚儿子却将老杨的承诺挂在嘴边，并表示未找到工作之前，他就住在老杨家里了。整整一个月，老杨的生活都被搅得鸡犬不宁。作家李小艺说，我们应该常做的是举手之劳，而不是踮起脚尖的托举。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，谁也不比谁的日子好过。他人的困境，能帮则帮，倘若力有不逮，大可不必勉强。二，得寸进尺的人不必惯着。豆瓣上有过一个浏览过百万的话题，你因为大方吃过哪些亏？评论区挤满无奈的网友，好心开车送错过班车的朋友回个家，朋友却提出希望以后每天载他一程，借钱给亲戚急用，
结果亲戚三天两头找上门，借钱的数额还一次比一次大，不是所有人都配得上你的慷慨。在有些人眼中，你一旦给予，就应该一直给予，如果大方，就必须一直大方。你对他的每次成全，最后都反过来变成对自己的消耗。最近重温韩剧《请回答1988》，对女主角父亲程东日印象深刻，因为可怜街头摆摊的老人，他常常从对方那儿买些不需要的东西，谁知老人没有心存感激，反而不断向程东日推销价格更贵的产品。每次光顾老人的摊铺，程东日在片刻的自我感动后，都要面对更加无度的索取，以及自家日益窘迫的境遇。终有一天，他难堪重负，在买下老人推销的新品后，告诉对方，这是最后一次了。从这天开始，他才意识到妻子为补贴家用，同时打了两份工，两个女儿更是因为家境拮据，每年生日都必须和在一起过。而直到他把精力放到自己和家人的身上，一家人的生活才逐渐好转。德国作家内尔克雷辛西在演讲时说，善良给了错的人，会变成一种负担，给得越多，负担也越大。人到中年本就诸事缠身，一块钱恨不能掰成两块花，一个人恨不能拆成两个人用。而你以委屈自己为代价给出的那点大方，永远满足不了一颗得寸进尺的心。与其在索取无度的人面前强撑门面，用有限的精力打理好家人的生活，才能换来笃定踏实的幸福。三，伤害你的人不必大度。郭德纲曾说，当你被伤害时，那些不问你经历什么就劝你大度的人，你得离他们远点，因为他们被雷劈时会连累到你。很多时候，我们觉得原谅伤害才能显露胸怀，进而获得更多人的认同，但没有底线的大度，只会让伤害过你的人不再顾忌再次伤害你的成本。作家杨本芬的父亲杨仁寿为躲避战乱回到老家，被堂弟以做生意为由借走大半的积蓄，后来堂弟空手而归，大家才知道他根本没有做生意，而是把钱骗去赌博。杨仁寿认为回头是岸，不仅原谅堂弟，还拿钱让他帮自己找房子，结果堂弟再次把钱赌光后，索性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散尽家财的杨仁寿此后几年受尽地主欺压，直到土改政策公布，地主全被贬为农民，而他们的大宅也被拿来供穷人居住。杨仁寿觉得不能以怨报怨，坚决不肯跟亲友一起住进大宅，甚至带家人去偏远山脚安家，因为搬家后仍被曾经的地主骚扰，亲友又不在跟前，杨仁寿一家本就难堪的光景更是每况愈下。成熟里有句话，原谅不是人生的必需品，避免再受伤害才是。年少时常常觉得一笑足以泯恩仇，经历过世事，看透过人性，才明白没有一种伤害的底色是善意，而那些半生都在辜负你的人，更不会因为一次原谅就彻底改变。相比宽容大度，直接筛掉伤害过自己的人，才是一种及时止损的成熟。四，写在最后，人到中年，装出面子不如活出里子。收起一文不值的大方，努力活成自己和家人的依靠，才能收获真正的尊重。最后和大家分享 TED 演讲中我最喜欢的一句话，放弃做一个好人，你将成为一个更好的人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
并且让你有所收获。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我们天天学习，天天进步，成就更好的自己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